恒春是台湾最南端的城市，拥有热带气候的暖阳，一览无遗的自然景观，丰富的人文资产，更是全台湾最受欢迎的景点之一。屏东县政府为了让更多人看见恒春的美，特别举办了半岛国际观光服务计划，透过与社区大学、特色店家、餐厅业者及公益家的合作，结合了在地农特产品，发展出全新的恒春新三宝。今年2011年，屏东县政府特别针对了恒春半岛的观光旅游，我们推出了三个重点。哎，话说恒春有三宝，哪三宝呢？就是伴手礼、艺品和风味餐。来到恒春旅游，现在不只可以到海港吃海鲜大餐，也能来一顿别具特色的风味大餐。有结合西洋景观的关山映落日，恒春著名的落山风之鱼，甚至还有结合恒春三怪之一的槟榔老猪手。我们也将当地的一些餐厅做了一些规划，让他们的菜色呢更有系列的可以来介绍，把恒春的人文内涵融入。那透过这些风味餐的包装，让大家来恒春旅游的时候，你享受的美食多了一点点的人文余韵。吃完了特色风味餐之后，可别忘了带走这里具有浓浓在地特色的伴手礼，像是恒春的洋葱、车城的蜂蜜、满洲特有的雨来菇，都是恒春独具特色的在地珍宝。而现在透过设计师量身打造的包装，为这些农特产品注入全新生命力。我想我们去观光旅游，无非是要吃好吃的，要看好看的，要玩好玩的，重点呢还要带回一些值得留念的。所以呢，我们的伴手礼呢特别精挑细选，让我们在地的农特产呢有一个美丽而让引人注意的包装。南台山口有学校嘞，学生认真有礼貌，老师热情又过高嘞，恒春国小阮的道。来到恒春，你一定要去恒春民谣馆走走，在那里你会听到像这样来自庶民的国民音乐，在歌谣中表现出浓厚的在地人文色彩。这里不仅是思想起的故乡，更是恒春民谣的发展之地。细汉的时候听的民谣，感觉那都是别人的事，但是大汉听的民谣，感觉那是自己的事嘛，因为这里面有阿爸的声，有阿母的影，有土地气味，有美丽的记忆，它有一个共同的东西。恒春多元的文化也成了在地工艺家想象的缪斯女神，他们透过长期生活于这块土地的经验与生活情感，以植物染、木工、彩绘等各种方式，创造出一件件充满半岛文化意象的文创工艺品。而恒春民谣馆更结合了民谣与工艺，不定期举办各种展览活动。那共同东西一进来以后，那经过一些震荡，经过一些发下，那就是说，我们可以结合起来为恒春来做一些事情，这样哈，这些工艺品也许慢慢发展，就可以让游客啊，让来的人啊，去感受一下恒春的一个土地的味道以外，顺便自己的拍手啊，也当带回去做一个纪念，做一个感受这样子。一般人来到恒春镇，联想到的都是风靡全台的电影《海角七号》，但是你知道吗？除了寻找电影里头阿嘎的家之外，其实也可以来一趟慢活的古城巡礼。历经天灾地变，仍守护着恒春镇的四方城门，从日据时代保存到现在的恒春福德祠，充满浓浓怀旧气息的恒春老街。而现在这里不仅充满着台湾早期的生活况味，也注入了全新活力。那我刚刚说的就是啊，很好的素材哦，我们介绍的景点都是很好的素材，还可以上屏东县政府的网站去看，有很多信息。屏东县观光传播处今年还举办了印象恒春短篇文章甄选活动，并由彭蜀剧团演出短剧揭开序幕，邀请民众透过影片文字分享恒春曾带给自己的每一个故事与每一种感动，也和大家分享你心中的恒春之美。有一句话说啊，江山美不美全靠导游一张嘴，这我不知道从哪里听来的，很有道理。其实我们到一个地方去观光旅游呢，帮我们做介绍的人扮演很重要的角色，他可以帮助我们除了我们的眼睛、除了耳朵、除了我们的呼吸之外呢，他让他的介绍深入到当地的人文内涵。那我想恒春半岛也有这样的潜力，重点是需要有更多更多的故事来充实它的美丽。
恒春之美不再是电影或偶像剧里头主角所拥有的，也可以是每一个人的独家记忆。下次有机会来到恒春，别忘了拿起相机或提起笔，记录下恒春给予我们的每一种感动。